大家好，我是小胖啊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场剑会的暴力对决。观战方是国子监无情团队，对战方是沂水雪山的不战队啊。有很多小伙伴问我最近为什么没有无情的比赛啊，就没有打出太多精彩的比赛吧啊。正好星期一啊，11月7号跟雪山打的这么一场，给大家做一做吧。那观战方这边女儿武装狮驼神木一手阴阵，队长方盘丝武装双神木啊，另外一个神木是借的西大佬接的魔术先生啊。观战方是阴阵有一把大克，那看一下武清这边能打出一个怎样的效果。哎，观战方这边这个这是变了个什么卡片呀？增长巡守卡片。哎，这好像是个法防卡片啊，就跟那个龙龟一样，是个法防卡啊。龙龟不是有两个效果，一个是防御，一个是法防吗？这个增长巡守啊，就是一个法防卡片。广木是加血的啊，广木是加血的卡片啊，就这些持国它都不一样啊。那队长方请三叠想点观战方这边的狮驼，那观战方这边是选择了先亲亲宝宝吧。无情一般跟副战队打的话，肯定还是以暴力为主嘛。他也知道拖到后期他打不过，前期他有善恶啊，打到后期他宝宝质量这方面就跟豪门没法比啊。尤其现在的雪山这几个月又是增强不少了。狮驼先变身，观战方目前是风系的一二速啊，这个控制力还是在的。女儿村虽然变了这么一个法防卡片，但是毕竟他门派有优势啊，门派有优势，再加上阴阵啊是比龙阵多了 5% 的速度加成，所以抢的速度问题不大。看看对战方变的是猫灵卡片啊，这个是曼珠沙华卡，但是虽然武装变的是曼珠沙华，但是武装它没占一个速度位啊，没占速度位。继续选择亲宝宝，哎呦，但是观战方如果这么打的话节奏就慢了呀啊。之前跟大家说过，无情他只要节奏慢下来的话他就不好打啊，他就不好打。无情现在也是可以打一些消耗角的啊。最开始今年年初啊，咱们开始做无情的时候他打不了消耗角啊，基本每场比赛肯定都是在20回合左右吧就结束了啊，不论输赢20回合左右就结束了。现在无情也可以打一打消耗角了啊，也经常跟这些副战队可以打个50-60回合啊，40-50回合。但是啊，但是无一例外最后他都输了。只要时间打的一长他就赢不了比赛。没办法啊，你硬件摆在那里，宝宝摆在那里，很正常啊，很正常。就目前观战方这个团队，你要是跟普通团队比起来啊，他的硬件已经是非常顶尖了啊，他比大多数团队现在装备啊宝宝各方面都好。那你一旦摆在豪门面前啊，你这点装备就不够了。狮驼被压得站不起来呀，这怎么打突破呀？好像这个月的武神坛无情这两个新到的老板就可以上场啊，但是好像狮驼被削弱了呀啊，狮驼被削了，那你这好像能上场
威力也不在啊，我估计这个月五神堂之前大概肯定会放出来啊，到目前没放出来，但是估计啊五神坛之前是一定放出来，都一个月了啊，十月月初出来的大概，现在都十一月月初了，差不多了啊，差不多了。刘云爵投给盘丝啊，队长方现在能抢个二速也不错呀啊，那一二速全被队长方拿着啊，狮驼飞起来了。3900伤害还是非常的高的，毕竟守卫把大克。哎呦，切，疼啊！怎么感觉观战方都要被团灭了？再来一把大风卷，武装也没了，神木也残了，化身四血量也不多了，孩子又神了。两个孩子全部神游啊，那还行。怪张方用孩子去拉起女儿村，直接偷酒，归宿孩子。金青还是慈航啊？慈航了。现在是一手封天气。活不上这口血，给上禁疗。对面盘丝刚才抢了一手速度，非常的正确，比观战方化身四速度快了。开始起天地啊，应对双法系的方式，天地同寿是选择之一啊，是一个选择之一，但是是一种无奈的选择。天地同寿，大家永远记住，不要觉得对战方好像上的宙斯伯加神木啊，或者是人家上的是双法系啊，你就觉得打个天地我就天下无敌了，没有呢啊，没有那个的。天地这个东西永远是最无奈的选择。因为现在豪门的善恶太多了，给你上了天地，无非你是换了一个死法啊，就这无非你是换了一个死法，你不上天地被神木秒死，你上了天地被善恶压死。但是观战方没办法，你不打天地也得死，那还不如打一个啊，这就是被逼无奈了。但凡有点办法不会上天地统受。上个天地有两个好处吧，啊，就最起码是不会被对面控制了啊，能够保证狮驼的一个正常的出手啊。其次，可以吸引对战方两个宝宝呀，啊，你宝宝你想让我狮驼倒地，你这两个宝宝你就得跟我的狮驼领，啊，你就得点着我的狮驼领锤，啊，这样相当于是牵制了对战方最起码两到三个宝宝吧。也算是他的一个作用。刘云爵之前跟大家说过，你上天地的前提条件有两个啊，一个是就是你清宝宝的速度比较快啊，能把对面的高速宝宝尽快的清理掉，其次你的九转得多呀，啊，你的药一定得充沛，啊，你不然你倒地拉不起来，你玩什么天地？现在观战方好的一点就是刚打十二回合啊，药比较多，啊，坏的一点是他根本清不了对面的善恶，啊，根本就清不掉。
所以还能接着玩一玩啊，还能接着玩一玩。再来一把金青，再拉起女儿，对战方再压后排，女儿村被守尸，哎呦，这些宝宝伤害确实高呀。再偷酒，这回可以来手金青了吧，卡个大金防善恶，还魂咒再拉起狮驼，狮驼选择平，先把对面的这些善恶给他处理处理。哎，还省了，好吧，看一下关长鹏这边还敢不敢去打天地统兽。哎，今时不同往日了，就现在变了啊，就梦幻的方式跟以前的不一样。我记得曾经是18年还是19年啊，12月有一个武神坛啊，珍宝阁就上的一个双法系啊，被那个谁，被鱼岛的天地统兽给玩死了啊，大家还记不记得有那么一场比赛，当时还是女拔木的时代啊，宝阁就被鱼岛的天地统兽给玩死了。但是那个时代是什么时代，他们没有这么多的善恶，大家都是壁垒力劈啊，善恶的数量非常的少啊，壁垒力劈的话打的也挺疼的啊，但不是特别的离谱啊，就像善恶打到天地同手那就八九千上万啊，你壁垒可能敲过来敲个两千左右啊，宝宝贴那么贴个保护啊，基本问题还不算太大啊，但现在是善恶时代啊，天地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好用。日月乾坤接着套，关长方女儿村再次倒地，根本就放不出大特技，还得再偷酒啊，再偷酒再来一手金青那就舒服了啊。石头岭这边还是继续拼找漫天，现在关长方起飞没有任何作用啊，你飞不飞也没有任何作用，给不到对面你想要的那种血量上的压力。后排神木被牢牢控制着啊，你单狮驼岭飞机秒对面个两千三千啊，对战方无非是得到的一些愤怒，没有丝毫的作用。什么时候打面伤比较好用呢？啊，那你肯定是狮驼能跟神木配合起来，而且前排有一定数量的进攻型的宝宝啊，才能给到对面一个比较有用的血量上的压力。就像现在无情他亲个宝宝都费劲啊，你说他怎么费，费了也白费。哎呦，这山猫啊，武装怪再次倒地，光辉补一补，提火提开，魔镜应该是加给狮驼的，但是两个孩子的速度没配上，两个孩子没配上这个速度啊，狮驼这回飞飞无间啊，神木林能动了，关长方这边可以飞飞啊，但这个伤害一千多啊，三千二，打输出还可以啊，打那三个根本就打不动。神木林面对罗汉也哑火了，
其实这是无情打豪门比较真实的样子啊，这才是大多数情况下吧啊，无情打豪门的样子，就是你有要素，你有大克啊，你根本就没有还手的力量，速度大克全拿了，给不到对面任何的威胁啊，这就是大多数情况无情打豪门的样子啊。平时我做视频啊，只是专门挑出来啊，就比如说无情今天哎打了四场豪门的比赛，赢了那么一场啊，我就把那一场给大家挑出来做一做啊，毕竟有看点嘛啊，毕竟有看点。我做视频肯定是为了有播放量啊，对吧？那播放量是首要的，播放量就代表着有人爱看啊，或者是喜欢看的人比较多啊，那我做这个视频的价值才能体现出来啊，所以会挑一些比如说兄弟赢豪门的啦啊，无情赢豪门的啦啊，给大家做一做啊，至于他输给豪门的再正常不过了啊，那你输是应该的呀啊，赢了才是难能可贵，所以把赢的做一做，把赢的做一做啊，当然以后我还是会这么来的啊。4300 2800，现在观察风狮驼这边漫天是飘出来了200啊，加上大克加上魔镜，这个输出就够味了啊，这个输出就到位了，再配合神木卷一卷啊，两层的漫天啊，再配合神木卷卷，这样的话其实雪山那边就已经有了很大的血量上的压力了，只不过呢回合数有点拖得太长了啊，已经到了20个回合，为时已晚啊，前期雪山那边压迫感太强啊，全程在点上啊，一直压着观察荒者翁单位，无情这边输出他打不出来啊，他打不出来，就像这种类似的伤害也是有一下没一下啊，有一回合没一个回合的。3900，好家伙！啊，一把金青，这样令其再给龙三位先补上，把真色还中了5魂。啊，狮驼岭可以接着飞了。观战荒女儿村一直是被压倒在地啊，再加上后期女儿村一直在偷酒啊，长时间处在一个醉酒癫狂的状态啊，处在那么醉酒癫狂的状态，她是不能使用技能的啊。喝完酒，底下有那个蓝色的圈圈的时候，他是不能使用技能啊，观战荒女儿村长期处在那个状态，所以说观战荒女儿村失去了他一速那么一个控制力啊，失去了一速的控制力，频繁的倒地，频繁的偷酒，永远没法去用技能，那对面其实被封印的压力也会小很多。再来一把大风卷，后排神木再倒地，再来飞掉两个宝宝，这比赛结束了啊，结束了啊，这就是常规啊，这比较常规的一个一场比赛。
感谢大家收看，如果没有点关注的帮忙点关注，没有点赞的帮忙点个赞啊，谢谢兄弟们。秦一三叠再清掉宝宝，两个神木现在都打得鬼眼了，不给关照方慈航的机会啊，不然无情这边慈航完了还能跟对面再打那么几个回合吧，想赢比赛是赢不了的啊，只能是说你有机会慈航的话能再多耗一耗啊，能多打那么几个回合。秦一三叠继续清宝宝，审了，再审，比赛结束了啊！感谢大家收看，没有点关注的帮忙点关注，没有点赞的帮忙点个赞，谢谢兄弟们，拜拜。